说实话啊，我现在手机一直在冒汗啊。为啥？因为我好久没看见这么多人了。看见呢大家，然后跟大家聚在这儿，因为电影聚在这儿，我就是全是感恩和感动嘛。啊，然后谢谢大家等着我们的电影，然后我们回来了。对，那个在剧组跟我们分享一下吧，有没有什么有趣的事儿？你教他们说武汉话吗？对，有是吧？对，因为我是土生土长的武汉人嘛。对，虽然就是离开武汉很多年之后，稍微有点弯管子。还好。但我尽量恢复，我觉得应该还算是地道的，应该。大家觉得怎么样？让你秀一个，大家我们打个招呼好不好？真的假的？我觉得还可以。停下头对，因为我其实这算是我第一次完全回家乡拍一个长篇电影，然后长时间回武汉拍戏。嗯，但是我刚来拍的时候，我还在想有什么不同。其实每天，因为我在其他组也是每天从酒店到现场，酒店到现场。刚开始拍，其实我没感觉有什么特别不同。但拍了一段时间之后，特别是我们拍上天堂那个景的时候。那个时候又旁边住了好多叔叔阿姨居民。嗯，对，然后每天出工我们必须要走过好多小巷，然后到我们的场景，然后走过好多叔叔阿姨就会跟我打招呼，用武汉话跟我打招呼，说巨龙你回来了。今天下班之后过来吃点东西啊。哦，对，就会打招呼。嗯，对，就会非常热情，然后你突然一下好像啊，我属于这里，这是我的家。大家好，我叫杨恩佑，在《人生大事》里面出演吴晓雯。你好棒！你好棒！吴晓雯。对，我刚进来的时候就看见了很多熟悉的面孔，然后好多都是陪伴我成长的亲人，然后朋友。嗯，对，就看见那个人在招手，回忆，对，都有很多回忆啊。谢谢大家。你们好。对。大家好，我们这个场应该是朱一龙的亲友场啊，亲友团全力以赴。对，然后谢谢大家来支持，然后支持我们那个新电影，然后所有朋友帮我们多多宣传，好吧？好，谢谢。好，海燕导演，电影里头其实武汉的元素真的还蛮多的，居然还有一场打麻将的戏，这都是你来亲自来那个做顾问吗？都来向你来咨询一下武汉麻将怎么打。说实话啊，我现在手心一直在冒汗啊。为啥？因为我好久没看见这么多人了。对，我刚才从那个厅过来就一直有点恍惚。对啊，然后现在看见大家。对，因为人生大事又可以看见大家，然后跟大家聚在这儿，因为电影聚在这儿，我就是全是感恩和感动嘛。然后谢谢大家等着我们的电影，然后我们回来了。对。